我们现在疫苗的能量是渐渐补足了，继之前的 AZ 疫苗之后，现在还有莫德纳疫苗，再加上国际之间也普遍在施打的辉瑞疫苗，很多人又想要问了，这三种疫苗到底各自之间有什么差异，保护程度上面会不会有不一样，哪些人适合施打，哪些人不适合，继续是我们的整理报道。新一批阿斯特捷利康 AZ 疫苗开打，医疗院所涌现接种潮。2021年4月6日，首批 AZ 疫苗来台；5月28日，莫德纳也来了。再加上近日讨论度极高，但未引进的辉瑞 BNT， 三种疫苗比一比，英国和瑞典合作出 AZ 疫苗，莫德纳来自美国，而辉瑞是美德共同研发，有效率莫德纳和辉瑞都超过90%，各疫苗都可能有副作用，像是 AZ 会有血栓反应，但对老人家保护力较强。AZ 疫苗的话是刚开始打的时候比较容易有发烧啦，或是身体倦怠不舒服。可是它对降低重症、降低死亡率啊，它的表现是不错的。至于保存方式，新进的莫德纳冷储条件较严格，需要在-25到-15度冷冻保存，但又不得低于-40度。一旦转至2至8度的冷藏设备，就得30天内打完。现在台湾有多种疫苗，专家特别提醒，过去曾发生血栓、合并血小板低下症候群或是免疫不全者，应该避免接种 AZ 疫苗。所谓的群体免疫，就是说有免疫力的人会阻止那个病毒的继续传播，那你那个疫苗接种的数目越高，那个群体免疫的功能就越强，你的疫情就更容易控制。民众无法指定疫苗品牌，不过都会有医师先做专业评估咨询，就等疫苗量能补足，全民配合施打，共同防疫。华视新闻陈希君、张淑瑶台北报道。